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双人徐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前一阵子酸菜鱼不是很流行吗？就是每个人都要去当一下酸民，但是有一些酸菜鱼都是大分量的，比较适合多人聚餐。今天要介绍一家一个人也能吃的酸菜鱼的店，到底好不好吃？一起开箱试试看吧。影片开始之前，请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哦。喜欢我的影片，也可以分享给你的朋友哦。这一间位在台北车站2楼微风广场的姥姥酸菜鱼，从手扶梯上来就可以看到大大的招牌，外面也挂着他们主打的5味酸鲜麻辣嫩。这边用餐都是这种半开放式的包厢，我觉得蛮不错的，就是跟朋友用餐的时候可以多一点隐私的感觉。一入座后，店员就会给你 QR code， 一律都是使用 QR code 点餐，桌上也有菜单，看桌上的菜单会比较清楚。首先，这家酸菜鱼主要有2种口味，第一种是辣的酸菜鱼，它有大份或是特大份的分量，辣的口味都会免费提供泡椒调整辣度。另一种口味就是不辣的白汤酸菜鱼，同样也是有多人分享的大分量，然后也可以自己再单点喜欢的加料。最重要的是，就是这个单人独享套餐，你可以任选自己喜欢的汤底。另外，他们也是有其他主食的选择，虽然单人套餐就有附白饭，喜欢吃面的也可以单点面来吃。同样的，也有一些炸物的肉类、小菜类、小黄瓜、皮蛋豆腐等等，也有甜点跟饮品都可以额外单点，算是蛮多元的。点完餐之后，店员就会说可以先去泡个热茶来喝，这就蛮好玩的。他们的茶是你要自己 DIY， 你就加1颗甘甜梅、1朵洛神花、1片陈皮，再用热水冲泡，就会是一杯天然的鲜茶，而且绝对是新鲜现泡。很快的茶就会开始变色，颜色就很像是洛神花茶的颜色，重点是香气非常够，喝起来我觉得是酸酸甜甜的，就很像是洛神花茶啦。但是我自己比较贪心，就是硬是要调自己的黄金比例，就是每个量都给它加2倍，我觉得超级好喝。很快的，我们的餐就来啦。首先是辣的酸菜鱼套餐，一看到这个套餐的量就觉得，这真的是单人份吗？单人份的分量也是不少耶，而且马上就可以闻到很浓的酸香味，光是用闻的就觉得超级开胃的。它的料看起来真的超多，随便捞都是料，里面有很多的鱼肉、贡丸、腐皮，以及大量的豆芽跟宽粉。鱼肉的部分非常好吃，是新鲜的鱼肉，没有鱼腥味，而且这个鱼肉都是有入味的，而且非常滑嫩，而且都吸附了汤汁，真的好好吃。贡丸就只有1颗，吃起来就是普通的香菇贡丸，没有特别入味，这个我觉得还好。然后这个巨量的宽粉跟豆芽，我觉得还不错啦。虽然我自己不是一个很爱宽粉的人，但是这个宽粉都是吸附了汤汁，酸酸的，真的会一直吃停不下来。然后里面还有这种萝卜薄片，应该是有事先腌制过，非常酸，但是脆脆的，很有口感。汤头的部分我觉得没有很辣，可能是因为我们有特别加酸，我觉得整体是酸味比较重，辣度应该也只是微辣。但是因为我真的很喜欢喝酸的汤，喝的第一口有被吓到，真的是蛮酸的，我是非常喜欢。前面有讲到辣味的，它有附泡椒，可以自己调整辣度，建议可以跟我们一样吃到一半再加，可以稍微转换一下味道。不过这个泡椒我觉得也没有很辣，加了之后我觉得汤是变得比较咸重口味一点，就是整碗会变成超级重口味的酸菜鱼，一点辣味都没有。套餐附的小菜也非常重要，因为吃重口味的东西一定要配一点清爽的小菜，像是木易阳就很喜欢中间的这个腌制番茄，虽然也是酸酸的，但是很有解腻的感觉。另外我们也有点白汤不辣的口味，送上来的时候那个酸味又更浓了，是认真超酸的味道。基本上套餐的配置都差不多，酸菜鱼里面的料看起来也是跟辣味的是一样的，只是汤底不同而已，配料一样非常多。重点是这个汤头，因为我也是有加酸，可能本身白汤的汤底就比较酸了，加酸之后喝的第一口是先被吓到，真的超酸，在喝第2口的时候就觉得真的酸得很爽。套餐都有附1碗白饭，这碗白饭非常重要，因为酸菜鱼真的是比较重口味，真的没有办法一直这样吃，很快就会腻了。
所以我自己的吃法就比较韩式一点，就是我会挖一口饭，加一些料在饭上，然后再泡一点汤，这样吃真的很好吃。那个白饭都会吸附了酸酸的汤汁，真的非常爽。这样一口饭再喝一口汤，就是超级满足。如果没有很喜欢吃白饭，他们也是有面的选择。我们这次有点了他们的招牌姥姥干面，这个干面的风味我觉得挺特别的，它是有加一点点的辣椒、辛香料炼制的辣酱，微辣咸香，越吃越开胃。而且他们家的面不知道是不是手打的面，面体很 Q 弹，是一个越吃越好吃的干面。另外还有点了一个老酥鸡，我没有台湾国语哦。好啦，我完全是因为这个名字才点这一个的。老酥鸡旁边有附塔塔酱，其实我第一次看到的时候，我想说啊，这不就鸡排吗？确实啦，它就是鸡排，没有什么特别的。炸皮也是比较湿一点，肉质普普通通，是不会干柴，但是就也没有太特别就是了。唯独比较特别的大概是沾这个塔塔酱，塔塔酱里面有加一点芥末，所以沾着吃除了塔塔酱的味道之外，又多了一个微微呛呛的风味，这道我自己是觉得还好啦。胶水娃娃菜也是人气推荐，看上去就是一个水煮的娃娃菜，吃起来也是蛮清淡的风味。但是这个娃娃菜已经是炖煮到很软烂的那种，我觉得这道菜蛮重要的，就是因为你前面吃了很多重口味的酸菜鱼，你真的是需要有一个比较清爽一点的菜来做搭配。吃到后来啊，我把重点的鱼肉都吃完了之后，猛然发现还剩超多宽粉。吃到后面，我觉得已经是宽粉地狱了，一直有吃不完的宽粉的感觉。而且这个宽粉泡久了之后啊，变得更酸了，真的是需要一口宽粉，一口娃娃菜哦。认真吃完之后，你会发现它的碗底有一个饱字，没错，真的是反映我当下的心声，真的超级饱。还有前面泡的那杯茶也非常重要，你会在吃的过程中一直喝，因为喝一口就会有瞬间解腻的感觉。由于这真的很需要也很好喝，我还跑去泡了第2杯来喝。最后套餐都有附甜点仙草冻，虽然我自己对仙草也没有特别的喜好，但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前面都是吃咸重口味，这个仙草我觉得就蛮好吃的，超级转换口味的，当做一个结尾蛮不错的。整体来说，我觉得这家酸菜鱼算是表现不错，该有的酸劲、鱼肉的鲜嫩程度都是不在话下。但我觉得不要像我们一样加酸，因为吃到后面真的会不知道在吃什么，都是充斥的酸味而已。然后也会建议多点一些配菜，吃的过程中就可以一直转换风味，才不会太快就吃腻了。这一次我们是2人用餐，各点了一个套餐，外加单点的一些东西，总价是1177，我觉得以这个饱度跟这个价格还算 OK。另外也要提醒，想吃的朋友可以先透过 InLine 定位，比较不用在现场等太久，不然热门的时刻好像都是要排队的哦。网址我会放在资讯栏哦。好啦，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请帮我订阅、分享、按赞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我也会持续分享国内外好玩好拍的景点以及好吃的美食哦。也可以追踪我的 IG 看更多美食与旅游的分享。我们下集见，拜拜。